我新抱搬开，我就更添烦恼。话抱孙容易，点知咁冇功劳。真系越想越嬲，都唔知点算好咯。拜见啊，姑妈。唉，三郎，你坐啦。啊，姑妈，你头痛咩吓？系啊，姑妈。你不展愁眉，所因何事故啊？成日仲使问嘅咩？咪为着嗰个药煲咯。阿姑妈，本来我就唔想讲啦，讲得多又话我讲是非。其实阿表哥好挂鬼住阿表嫂啊。知点会唔知得嘅？我锁都锁下平唔住，唔通成日揾嚟嘈咩？咁又唔系咁讲啦，姑妈。表嫂将个炉病染啊！哎呀，谂起都冻起晒啲汗毛啊！表哥仲因我得咁娇惯。大家利是讲句啊，用不如同归一路啊！叉住你啊！我都想得到，想得到啊！我悔错取错呢个新抱，想话草过第二个，我又怕阿平佢唔肯做。三郎，阿三郎，你话呢件事情点摆布？点摆布咧？阿姑妈要趁早啊！我猜过你啊！你趁地淋啊！呢轮落雨啊！唔系，我话姑妈，你趁早解决咗阿表嫂，先行嘅要佢离婚，再叫表哥令鞋冤抱。到你有千条，因为为香灯啊，更要为宗祖，为阿表哥嘅将来，姑妈你一定要照做啊！系喎，哎呀，你好嘢啊你！嘿，麻麻地好嘢啫。真系大条道理啊！我咁样做亦非糊涂。三郎，你快啲揾阿平翻嚟，等我善怀教导。哎，即刻去！哼！世间无毒不丈夫。野外风烟全惊啊！柳营星夜送君那呼号，在即君行回家别吧。哎呀，系参见娘亲还父，翻嚟坐啦，谢咗。阿平啊，我正话叫三郎揾你翻嚟，
点知咁快就翻到啦？娘亲，孩儿命早带兵出战，所以先返家路。咁啊，系啦，平啊，阿妈有件事要同你商量，系关乎阿家嫂嘅。关乎家嫂啊，娘亲，未知有何交道？请说分毫啊！等我讲俾你听啦。系。我唔怕老老实实对你讲白分毫啊！阿妈年事已高，仲未曾有孙抱。家嫂有病逢不幸，恐怕儿仔你的感受前途。我要你与他立即离婚，令孩冤抱。离婚啊！前面抱病并非希望全无，可怜他孤苦无依，竟已难容父母。若果家于离异，即是陷他于日暮穷途。娘亲，孩儿是恩爱情长，绝不用作薄情孤寡妇。阿平啊，做乜你俾佢迷惑，迷到你咁糊涂？家嫂嗰个危险病情，一定将你拖累到啊！既不能为祖宗继后，更不能为国立功劳。娘亲，大事大事！你早有孝义之名，何以一旦忤逆呢个慈母？啊，娘亲，我求慈母，我恳慈母，听儿来哭诉，媳妇虽有病，而分开从教导，何忍要离异，要去苦上更加苦，更加苦。我真可怜，点解你同佢得？咁好，知否成罗神主牌摆喺你身嗰度，阿妈为你计，更仲为国为宗族。我嘅命令不依从，老母权亦冇，我喊俾你死鬼老豆知，将你嘅罪名数，将你嘅罪名数啊！好啊！阴做，日日都包心似刀啊！我连我十八年守寡咁冇功劳啊！你哎呀呀，气煞英啊！好。
好，最是可怜，受病苦，全情全孝两分同。我低首思量，心啊，自苦啊。有了老婆就不要老母啊，我都没了人生乐趣，快点带埋我落阴曹啊你啊尘埃，愿同娘亲啊教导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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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应承了吗？系啊，冇喊啦嘛。我拎翻入去，搵啲黄皮叶洗过佢啊。阿炳，我娘亲，你咁激阿妈。你是不是想激死阿媽？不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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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知不知道啊？你阿爸一早就去了買鹹鴨蛋，留下我們母子兩人，我足足捱了18年長，才捱大你的。原本當年，我都有錢佬追我的陰公。我是都不肯嫁，我知道你为了我，我都是为了你的。现在你有了老婆就不要老母，你说是不是？不会，孩儿不敢，娘亲息怒，不要哭了。我一哭得多了，那条气就扯住。没戳我肚腩呢，哎呀停啊，你戳我个肚腩做咩啫？戳得我鬼咁。娘亲，我遵命啦。起身啦。哦。那既然你应承啦，咁你就马上去做啦吓。娘亲，我有少少要求啫，得唔得啊？你咩要求啊？好少就好少啫。啊，我餐餐。炖啲嘢你食下啦，你呢轮瘦晒嘅阴公，冇法子啦，胃口奔驰啊嘛。系啦，你得闲又去嗰度乜嘢店啊？横店。横店啊！系啦，我就嚟去打仗啦，系嘛？不如等凯旋之日才作此谋图啦，好唔好啊？哎
哎呀，你又是嚟推辞，唔应承娘亲咁做咯噃、啊。不是不是，恳请慈母宽限，或者可以将佢病情医好嘅。佢并非是希望全无啊。好，哎、我睇下你以后又揾乜嘢嚟推，揾啲咩嘢医生嚟医翻佢好啊、哎。多谢娘亲。不过仲有少少要求，仲有要求，咁多啫。你应承埋我呢次啦，讲啦。系希望娘亲莫把事情泄漏啊，便知贫妹一直悲号、啊。哎呀，得咧，吓，唔好讲俾佢听。阿妈自然有分数。仔呀、啊，你不用心操啊！啊！既有军令在身，快些回应合祖。御前上马一边了。偷到病苦换老啊！我唯愿战死沙场，面至归路还老。哎呀，呢件事打铁趁热，否则第日又有排嘈。我静静地去逼家嫂离婚，否则阿平第日翻嚟就有排讲故。开嚟啦！开晒嚟，我问你哋啊，我呢个系咪十足贤良家婆？不俾嗰啲恶毒嘅家户，同我翻入换衫啦。